在时间显示的状态下，我们长按背面的 M 按键，长按几秒，按住不放，它的那个数字开始跳动的话，就可以设置了。那首先是12代表的是12小时制，我们按另外2个按键呢，一上一下就可以调节。所有的设置都是一样的，这是24小时制，你想要哪一个就按到哪一个，然后再按第一个那个 M 按键。那现在这个时间在跳动了，我们想要设置我们想要的那个时间的话，就可以按那个上下调节的那按键，这是下，这是上。你也可以按住不放，按住不放的话，它的数字就跳得比较快一些。然后设置好之后，我们再设置分钟，还是按 M 按键，M 按键相当于一个确定的按键。